这幅画叫什么名字？这幅画？这个藏语叫做《阿布图那如意藤传》，哦，翻译过来就叫做《佛本生故事传哦，这幅原作是在什么时候发现的？这幅》。这幅原作是一个偶然的机会，我的工作经历中得到的。原作呢是乾隆时期的作乾隆品，时期的作品。对，一共是9章，九章为一套。它在上面有藏文的注释，分为中间一章，左一、左二、左三、左四，右一、右二、右三、右四，这样照着顺序依次排那开，您得这样到画这出个来。这个的话，真是一个就是非常不容易的事情，也对，是一非个常天谢意，谢。让你这么一个有心的人啊，让你这么一个有心的人能所够以我得有使命感对呀，有我使不命能感我光是自己得到它，我要让大家都能够去得到非常重它。要啊。就对。像那个，其实说起藏传佛教来讲，我跟班禅二人在30年前结的缘哦，是班禅是大班禅师。大师，他把。